哎，这个胀了，胀了，胀了，对。咋治胀了？这老家给我是胀了，这个是胀胀的。哦，在老家给你治胀了，对，那我个胀过夫，是我的胀，那我胀。是我，这都长，这种黄也都长了。都脏，叫奶给你擦擦。哎呦，我老天，我看看，是我这里都绑脏了。绑脏了。小春，干是你把车都拿了济宁来了，这都天冷的，在家上济宁来了，哎，兄弟要拿了车子。哦，你自己擦去了？嗯。哎呦，真聪明，自己擦吧。兄弟要给他擦擦，现在脏了，济宁干净是吧？真干净，这也长了。哦，那个也长了，擦吧。那个是贴了个纸，治不下来，长手你擦擦那土就行了。啊，俺孙女还洗干净嘞，还知道叫给他擦擦车子嘞。喂，我给你擦擦，奶奶给你擦擦，得洗洗手巾。我是得洗洗。我给你洗了，给你身上有锈都干净，看看。我给你擦擦一遍，擦擦都干净了。哎，这水桶啊，纸不用接不起来，你粘的在那有胶。有胶。奶奶给你擦嘛，擦了你好气是吧？擦了好气的，还好干净啊。啊，擦了就干净了。不擦不行，擦一下就不干净。啊，在家里上，在家里那个有土棒，在城里头没土了都，是吧？翻过来擦擦行吗？好。你再唱一个歌吧，小小的。曲项向天歌。啊。白马不逆水，空掌拨清波。嗯，麒麟先是五，三山打老虎，七山打老虎，没打大，打来一个小手手。嗯，谁说大姐姐要我数一数，一二三四五。哟，真棒！背着书包上学堂。嗯。这里一吐。吐。还吐的。嗯。我先累几下。哦，你是累了。嗯。这是座位。累了。这是当座位一样，当座位一样的。奶奶。冷吗？在老家这几天太冷了。今天太冷。我们上济宁来了又。有。回去了两天又来了，到家还是冷。去见嫂吧。嗯，哎呦，吃点枣吧，你吃吧，哥俩。好。嗯，好孩子，还知道给奶奶送个枣嘞。去。好个枣的。真孝顺。嗯。这个小闺女真孝顺。这样干净了。跟新车的样了，擦了，是不是？看看，跟小新车样了。嗯。让它坐上了。嗯。哎呦，差不多了。